都うも欢迎来到最新一期的魔丸杂货部，我是部长七三。那万代是于昨天12月6号正式更新了这个火焰剑烈火声音升级版的一个 1.04 版本啊。那今天我们一起来听一下。那主要的话就是针对上一周以及上上周所放送最新回，就是这个闲人提前圣诞快乐回啊，这个所追加一些音效。那刚才数据的话，部长已经从官网上完成下载并已经完成更新了。那不知道怎么更新的小伙伴可以记得去参考一下第一期视频，我们这边的话就不做演示了。OK， 我们直接启动电源。那首先是这个火焰剑烈火，在纳刀情况下的话，是一共追加了2句啊。那前面已经做过演示了，我们今天的话就不多做演示，直接跳过了。那从这边开始2句，行きましょう。一共的话这边2句。那然后是变身后的一个长按扳机键 1.5 秒的话是追加了4句啊，是从第3句开始。那从这边开始，行きましょう。可以听见还是非常富有这种情感在内的。那关于必杀技的一个追加的话，也就是只追加了一种，就是和这个ドラゴニックワンダーラ的buku进行联动所释放的一个叫做神火龙破斩信卡吕哈赞。那为什么部长先直接把这个名字给念出来呢？就是到时候演示可能会有点小问题什么问题到时候再说。我们现在先变身那把剑插回本体。那插回去之后的话，它是一个剑必杀的一个追加。首先跟大家说明一下，这个追加的时候，这个发动这个新卡绿花斩有一点问题那首先呢，就是说在这个纳刀情况下按一下这个扳机键，其实你这边这个输液的话按不按其实倒是也无所谓这个按的话就是它会说的ドラゴニック必殺とか对吧？那这个的话无所谓也就是发动之前按一下这边的扳机键，然后再拔出来。但是按下扳机键的时候，它这边是不会有任何反应的。我们来听一下，按一下，拔到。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到刚才这个剑发出这个新卡绿花赞这个音效是被这把这个ドラゴニック的这个音量给盖过去所以说声音非常小所以部长就直接跟大家说了，这个叫做新卡绿花赞，好吧？这个没办法，这个声音被盖过去了。那然后是轮太郎这边的水世界流矢一共追加了2句，并不是太多，我们来听一下。那一共前面这些演示的话，我们这边还是就不去听了，一共是2句。从这边2句。第2句。大家都是 Homo sapiens 关于水世界的流矢的话，今天的话就只追加2句所以并不是太多。主要的话，这次还是以飞羽真和闲人为主那然后就是上周和上上周的主角，我们来听一下闲人这边的。那闲人这边在空置状态下的话，一共追加了5句行きましょう。
从这边开始。決着をつける。俺たちのこの約束の場所で。上条大地、お前だけは絶対に俺が倒す。まだだ。命に変えても必ずお前を倒す。父さんのためにも、凛太郎のためにも、トーマのためにも。トーマには絶対手出しはさせない。トーマならできる。俺はお前を信じてる。最后一句是泪点高能啊！今までありがとう。こんな俺のために。頼む。この世界を、俺たちが生きてきた世界を守ってくれ。还是非常有泪点的最后一句是台词啊。那然后是变身之后，这个长按扳机键 1.5 秒的话是追加了一句啊。这还是对王健说的。那 OK 啊，今天就是这个所有 1.04 版本追加音效就全部已经演示完成了。那 OK 啊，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一个主要内容。我们今天来主要听了一下这一个 1.04 版本所追加一些音效啊。那虽然这个闲人和我们提前说这圣诞快乐了，但是考虑到上周最新话最后啊，这闲人两眼放红和这个暗黑剑院有一个共鸣的一个现象，所以之前已经在油管上有大佬推测说这个暗黑剑院应该是只能由死人来继承一个使用啊，这个我们只能追加来看之后剧情的一个发展了，好吧？那万代也说了，之后的话每周都会有这一个音效版的一个追加数据的更新，所以部长的话到时候应该每周都会来保持一个最新的一个更新，所以大家可以敬请期待一下。那 OK， 以上就是本期节目主要内容，感兴趣小伙伴记得多多关注我的频道，并记得点赞、投币、分享支持。我是部长期待，下期节目再见，拜拜。